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云。你能想象吗？在广西，有兄弟俩花5万就能买到一栋5层的楼房，每平米才100多块钱，听起来是不是像天上掉馅饼的好事？可这背后却藏着让人毛骨悚然的经历。这房子为啥这么便宜？真的是天上掉馅饼吗？别急，听我慢慢跟你讲。故事的主人公是老陈和他的弟弟，他们出生在广西的小山村，家里的地少人多，日子过得紧巴巴的。兄弟俩成年后，为了讨生活，就到城里当建筑工人。他们俩老实巴交的，只知道埋头苦干，不太会和人打交道。这一晃年过半百了，还是光棍两条。后来兄弟俩年纪大了，在工地干活越来越力不从心，两人一合计，决定不再漂泊，回老家买套房子养老。可现实给了他们狠狠一击，在老家大街上转了一圈，才发现自己那点积蓄连房子首付都不够。兄弟俩满心无奈，只能唉声叹气，准备继续打工。就在他们几乎要放弃在城里买房的念头时，命运的转折来了。他们认识一个房产中介打来电话，带来了一个让他们重新燃起来买房希望的消息。城里有一栋5层楼房，只要5万块。这消息就像一道光，瞬间照亮了兄弟俩灰暗的生活。他们兴奋的不行，立马跟着中介去看房。到地方一看，这楼简直让他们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。这栋楼矗立在繁华地带，足足有5层，每层都有100多平方，而且装修精良。兄弟俩心里直犯嘀咕，天下哪有这么好的事儿？中介看出了他们的疑惑，信誓旦旦地保证这房子绝对是正当房源，让他们放心。兄弟俩听了，心里的石头落了地，当下就决定买下来。可好事多磨，有人好心劝他们，你们是农村人，挣钱不容易，这房子都换了4次主人了，都说楼里有鬼，知情的人晚上都不敢从这过。兄弟俩知道人家是好心，但他们太渴望有了自己的家了，再加上他们从小在农村山里长大，满山遍野的跑，根本不信那些歪门邪道。于是兄弟俩咬咬牙凑齐了5万块钱，办完购房手续就迫不及待地搬了进去。本以为从此就过上安稳日子，可谁想到恐怖的事情才刚刚开始。老陈住进新宅的第1天夜里，就被一阵奇怪的咕噜声惊醒。那声音在寂静的夜里格外清晰，吓得他一咕噜从床上爬起来，赶忙下床找声音的来源。他楼上楼下找了个遍，可是什么也没有发现。他心想可能是偶然吧，就没太在意。可第2天凌晨，他刚要入睡，那怪声又响起来了。这次弟弟也被吵醒了，兄弟俩借着窗外的月光，再次把楼上楼下翻了个底朝天，门窗都好好的，也没有发现贼进来。可怪声还是时有时无，就像故意捉弄他们一样。接下来的几个晚上都是如此，怪声把兄弟俩折腾得双眼通红，憔悴不堪。邻居们看到兄弟俩这副惨样，实在看不下去了。一位大爷说出了一件让兄弟俩无比震惊的事情。原来他们买了这栋楼，在很久以前是一个比较繁华的码头，码头旁边有一条深水湾，那湾里水深浪急，不知道翻了多少小船，好多人落水丢了性命。那些淹死的人被打捞上来后，就放在岸边等家属来认领，有些没认领的尸首就被野兽给吃了。一到阴雨天的晚上，这里就能听到哭声和怪声，怪吓人的。后来这码头和水湾都被填平成了宅基地，建起了一栋栋楼房，而兄弟俩买的这栋楼就是当年停放那些不幸被淹死的人的地方。邻居大爷的话让兄弟俩不禁脊背发凉，其他邻居也是七嘴八舌的说起来，你们是这房子的第5任主人，前4任都被吓跑了，第1个屋主搬进来生了重病，第2任出了车祸，第3任做生意赔了，第4任妻离子散，所以人家才把这房子卖了，而且一次比一次卖的便宜。兄弟俩越听越害怕，越听越懊恼，不知该怎么办才好，每天都日夜难安。就在兄弟俩不知所措的时候，当地有个极具正义感的记者陈建辉站了出来。他觉得这鬼楼的说法在当地造成了很不好的影响，作为新闻记者，他不能让这类迷信的说法继续扩散，于是决定尽自己的力量揭开这鬼楼的真相。陈记者找到了村西建设局的梁院长，请他去检查一下小楼。梁院长检查之后说，怪声并不是这栋房子里发出来的，从建筑方面来看，这栋楼是合格的。专家又在房子及附近进行了一系列的勘查，把各种可能都查了个遍，结果却一无所获。这个结果让兄弟俩的心凉了半截，难道这房子真的是有鬼？但兄弟俩不甘心的就这么被吓倒。此后的每个夜晚，他们静等怪声出现，然后壮着胆子判断怪声的方向，
一旦判断出大概的方向，就拿武器，小心翼翼地往那个方向靠近。经过多个深夜的努力，他们发现一栋厕所里传出声音最大，于是他们把厕所里里外外翻了个遍，可什么可疑的东西都没有看到。这天，就在他俩靠近厕所排污管时，强烈地感觉到那怪声就是从这里传出来的。兄弟俩壮着胆子拿着工具，几乎把厕所拆成了毛坯状态，可那怪声竟然突然消失了。巨大的失望与恐惧笼罩着他们，但他们没有气馁，觉得还是要从厕所下手。现在就差化粪池没有查了。兄弟俩合力掀开化粪池的盖子后，让人诧异的事情发生了，池里面有个长胡须的东西一闪而过。老陈一阵惊呼，忍着恶臭用网把那东西捞了上来，用水冲洗干净后，他们发现这是一条本地才会有的割胡子鲶鱼，接着又捞出来好几条这种鱼。第二天，兄弟俩向当地老人打听才知道，这种鱼白天基本不会有动静，可到了晚上就变得很活跃。这下真相终于大白了，原来楼里的怪声是这种鱼拍打化粪池盖子的声音，这声音通过排污管传到屋里，就显得怪异又吓人。后来才知道，这栋房子的第一任房主常买糖脚鱼回家吃，可能一次性买的比较多，放在桶里养的时候不小心掉了几条鱼，从厕所滚到了化粪池里。这种鱼生命力极强，就这样在化粪池里活了起来。知道真相后的人们很羡慕陈家兄弟，花5万块钱就买了这么一大栋楼，而原来的房主后悔不已，表示愿意出双倍价格买回这栋楼，可被兄弟俩拒绝了。兄弟俩终于凭借着自己的坚持和勇气，揭开了鬼楼的神秘面纱，也拥有了属于自己的温馨家园。这告诉我们，遇到事情不要轻易相信迷信的说法，要相信科学，用理性和智慧去寻找真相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了，咱们下期再见。